欧是微信小编一枚，长按照片加我好友，朋友圈更多精彩内容，欢迎加我播。一些很现实很讽刺的漫画，看完你会感觉到里面有那么一幅漫画说的就是你的自己。反正卷卷有种感受，讽刺现实的漫画 No.1 人们所信奉的上帝，从日到前 No.2 维持生存所以来的工具 No.3 我们书写习惯的变化，现在提起笔好多熟悉的字都不知道怎么写了吧 No.4 内裤的进化，从繁到简再到无 No.5 人类交流信息进化史，从甲骨刻字到社交软件的沉溺 No.6 人类下一阶段 No.7 我们维持生存的工具，也从猿猴所钟爱的香蕉变成了现代人离不开的鼠标 No.8 身份标签的进化，全身荣辱系于一身标签 No.9 手机的进化，屏幕越来越大，按键越来越少，娱乐越来越多，思考越来越少 No.10 思维形体的进化，从形态各异和独立个体到大同小异的二维码，最大区别只是数字代号不同 No.11 人类意识的进化，把周围的一切不自觉都变成了自己的敌人，还有这些我们正在榨干这座唯一的星球，为了更好更快地榨干它尽心而竭力。俗话说人为财死鸟为食亡，物质幸福最终可能会害了我们，科技改变了生活，提高了幸福感，同时为了懒打开方便之门，消费者为了享受垃圾而疯狂消费，生产者为了销售而疯狂生产垃圾，我们像蚁族一般存活着忙碌着，在得到自由同时也在不断丧失自由，垃圾食品带来的总是不健康身体，这就是我们理想的生活吗？猫奴犬奴各种萌宠奴，每天你会被这些内容占据多少时间？所有的节日都是一场销售阴谋，但我们心甘情愿作为其中的一部分。大家都只是看新闻，完全来自别人的看法，世界仍然是充满硝烟的那个世界，我们在污染和浪费中寻找共同前进的方向。一个人的挥霍需要千万个人的牺牲，大家都默默成为完整群体中的无意识个体，于是不断有人因无法忍受而导致崩溃。内容来源于网络，若有侵权请联系小编删除。如果你看不清当下就读读历史，因为历史上曾经发生过。如果你看不懂历史请看看当下，因为历史正在重演。喜欢读历史的朋友请长按下方二维码，尽量多关注几个，每个好文章都不一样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政商潜规则简介，那些细思极恐的社会潜规则，血仇定律从未改变，长按二维码识别，关注天朝风流史简介，美人类英雄胆，天朝豪杰恩与怨，且看风流也是，长按二维码识别，关注野史风流简介，拜官也是，风流运势，且看今朝。长按二维码识别，关注政商秘参简介，政坛传奇，商战解读，高层秘参，野史秘闻。长按二维码识别，关注历史最黑幕简介，宫廷帷幕，权臣美姬，阴谋暗算，最是黑幕历史最风流简介，床上风情暗涌，万金难买美人笑，千古历史最风流。